桃源鄉，紅喙筆仔春風行，紅紅衣飛對山嶺，藍鵲響亮門山口，茫茫薄霧伴地走。遐尼風采順風行。塔羅留溪苦花仔，清清溪水欲像黃。拉庫音溪的好秀，無hiah泛影遊。魚仔故鄉對水行。蝴蝶雙飛桃源鄉，蕊蕊梅櫻度春香。酸甘甜仔紅肉里，軟軟蚵蚪洗袂離。愛的道路陪你行。